政治受难者陈武定本身也是艺术家，受到文化部长的邀请，把40件有关着国家机器迫害人权的艺术品，放伫中正纪念堂内面展示。中正纪念堂管理处也肯定讲，这是空间改革转型政绩的大进步。我的天空只有铁窗的大小。 讲家己20岁，因为判断做入角不见天日的心声，一个坎坷的面容顶头，大奖介绍，亲手写的欠决考验批示，被控诉对维权政权的不公不义。政治受难者陈武定这场好做登去判决的迄一日艺术展，即阵就伫咧中正纪念堂展示。较想嘛，想袂到讲我的作品会摕来遮展览，但是这是文化部长。 伊的艺术真意外，真有艺术，因为这是一个我需要家己抗议的所在，我用我的抗议的作品来遮抗议。用土水师傅咧用的抹刀，大力甲对当权者做插心虚，压迫人心和肉体的不满抹出来。陈武定讲，伊关2年出来了后，受政治单位监控数十年，到1992年刑罚100条废除以后，才通安心发挥伊对儿童美术的热爱。等30外档，刑罚100条废除了。迄个时阵，党外运动以后，迄个社会气氛，拢互我感觉我会使开始制作我想要制作的美术品。这天的展览区是不然闹热，有出展会邀请的小学生，也阁有台语的母语团和政治受难者的前辈，拢来看展。 这是台湾历史，台湾当然不是讲台语的人，所以所有的人，我拢希望大家会使用家己的母语去了解家己土地发生的代志。我在狱中生活的这些不人道的待遇，那这些内容就是说，这个有史以来第一次进入这个堂体里面来展出，那我们觉得有它相当的意义。中正纪念堂管理处也肯定这场展览是空间改革转型正义的一大步，所落来的规划展藏甲永久展示。记者阿敏珍、夏桂林台北报道。